光头哥，我是你的头号粉丝，电脑能不能办公就靠你了。很多家店都修不了，然后我相信你的技术。台 A150i 的电脑工地去修没有修好，看看什么问题？有明显的发霉腐蚀，发现多路供电没有出来。六角管发现下面有断线，我们直接刮出来，姜加焊油。烙铁滋润，这些飞线就可以了。先把看得到的问题先处理好，次电阻安装上去，洗刷刷。这位置也有2条是断线的，我们直接把它接起来吧。这种小活还是拿不到光头哥的啊。油擦干净，涂上滤油，直接指光灯固化。通电测试下电流吧，看一下什么情况。SAF 的复位不出来 ，EC 有腐蚀，把芯片拆下来，重新直吸安装，按油复位一下，加热归位，盘腐蚀的地方，电测试。跑马了，装机测试吧。电，开机了啊！那我们就修好了啊。